武夷山冬日最美自驾游路线就在我们的环带上。这是属于武夷山冬日的色彩。丁头县是一条让自驾车主欲罢不能的盘山公路，远处是延绵不绝的群山，身边是宛如碧玉的溪流。摇下车窗，或停车驻足，在国家公园里体验大自然最本色的出演。驰骋在景色多变的道路上，为不期而遇的风景停留，一路都是收获。出发的意义不仅在于目的地，还在于沿途的风景。跟我一起体验一场山河在侧、美景相伴的绝美自驾游吧。